只要买房就给补贴，卖房宣传吸人眼球，说的是他们有这个活动，说是返钱了，返下来有意思是挺便宜的，数人贷款纷纷签约，我们就说是那就买吧。日常我是把房贷了，我在上午回来申请后，我都把房贷都给到打进来了。每月准时到账的补贴款，咋就突然不返了？就从去年十二月是最后一个月，一月份的时候他就没有再返。一家月份我估计是，但是我要是那房贷没有还清，他不给我返钱，我银行不是就还不了人家，成了是失信人员了。购房返现背后的风险，法在身边正在讲述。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法在身边。买房子对于一个家庭来说，哎，那可是个大事啊。杜女士一家努力打拼，终于攒够了买房的钱，一家人呢左挑右选，哎，终于呢在2017年看中了一套房子。杜女士看上的这个楼盘位于西阳县城的松溪大道207国道东，虽然不属于县中心，但是好在交通便利。他看上的这套房子总面积是116平米，总价是37.765万元。他之所以心动，就是因为开发商当时推出的诱人政策买房返现。他给我们打的电话说的是他们有这个活动，说是返钱了，返下来有意思是挺便宜的，别的地方要便宜，返下来面积有比别的地方大。完了我们就回家商量一下，我们就说是那就买吧。在2017年5月份，杜女士和开发商签的合同里明确写有每月返1123元，返10年，总共返134760元。杜女士说，就在次月的20号左右，开发商就给她的卡里以工资的形式打了补贴款，这让杜女士觉得这房买的真划算。之后每个月20号左右，她都会准时收到这笔钱，但是才过了3年半，却突然出现了变故。是从去年开始就比较烦的时间就一天比一天迟，一天比一天迟，说的20号慢慢就成了25号，有时候到月底，有时候到第二个月，反正就烦的日期推迟，但是我们也没有在意这个事情。就从去年十二月是最后一个月，一月份的时候他就没有再返。本来高高兴兴的买套房，还能享受到补贴，也给杜女士的生活减轻了压力，谁成想却遇到了这样的事。和杜女士有同样遭遇的还有这位李先生，李先生也是因为有购房返现这个活动。你现在一个月还的贷款多少钱？3000多了，3079。业主李先生说，他是2016年1月份买的房，房子总面积是126平米，总价格是44.4288万，每月返1055元，返10年，总共返126650元。李先生和杜女士的情况都一样，开发商承诺返现，结果都在1月份停止了。哦，那你一个月工资多少钱？我也都是3800。哦，相当于是你现在是一个月的工资全还了贷款，哎，对了，然后以前就靠他，哎，就是靠这个返还这个钱来生活了。而另一位业主赵先生也说，他的情况和杜女士他们差不多，不过他是无利息贷款。日常我是还房贷了，我在上午回来申请后，我都把房贷都给他打进来了，打进来后天都是一月份嘛，好像是，但是过年是那房贷没有还清。赵先生说，他买的房总额是464007元，他首付了189007元，贷款275000元，15年还清。当时买房时，开发商告诉他有两种活动，一种是返现，一种是无利息贷款，也就是他贷款买房，每个月只要还本金，利息由开发商还。经过考虑，他就选择了无利息贷款这种活动。那是银行给打电话，银行给打电话了。后来我是怎么没还清？我已经在上午和以前我都打电话了，我是怎么没打清？后天人家在银行都，后天人家都问了我一句，说你那是不是也是返现的？后天我说嗯，是返现的。据了解，杜女士现在住的这个小区一共呢有6栋楼，748户业主。像杜女士这样的，
购房返现的差不多呢有60户左右，无利息贷款的有20多户。虽然呢大家买房的时间不同，但是从今年的1月份开始，不管是返现还是还利息全都停止。现在啊，一说起这个事情，业主们哎呦个个非常气愤。没有这个活动，就按这个价格3000多的价格买的话，我们是不会买这边的，就等于就莫名其妙就被骗了嘛。而其他业主也认为开发商不兑现承诺对他们的生活造成了很大的影响。他不给我返钱，我银行不是就还不了人家，成了失信人员了。我失信了，我掉了被窝的孩子啥的，这不是都有影响。现在业主们说，当时之所以选这里的房子，就是因为每月可以返现，这样算下来还款压力不大。现在情况突变，让他们一下子就有了生活压力。业主们现在急切地想知道开发商什么时候才能履行合约，希望开发商能给他们一个合理的解决办法。那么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呢？开发商与业主们签订的这种合同又是否合法呢？这个李乐不在，您是负责的物业对吧？联系一下那个他们的经理。在物业工作人员的帮忙下，我们见到了开发商负责人李经理。那么他又会有怎样的说法呢？承诺的补贴款迟迟不到位，问题从1月份到4月份，现在一分钱没给我们返。一方说没钱，但业主们压根儿不信。咱收的咱们这么多物业费，购房返利，以物相抵，这种销售是否合法？根据我国商品房销售管理办法的明确规定，返本销售这种方式是明令禁止的。购房返现背后的风险，法在身边正在讲述。一见面，李经理就说，业主们反映的事情他也清楚，这段时间公司的确出了点状况。因为现在是这个情况，就说是他这个公司经营确实遇到点困难。他这个给他当时签的这个协议呢，也确实暂时执行起来有点困难。李经理说，去年他们的返现都是正常返给业主的，今年确实是因为公司经营出了些问题，暂时不能履行对业主的承诺。不过以后如果情况好转，肯定是要返给大家的。但是对于李经理的解释，业主们不能认同。我还有个问题了，咱收的咱们这么多物业费了，物业不能给我们这些。听到李经理的解释，业主们觉得公司怎么可能没钱呢？他们平时的物业费都是按时交的，从未拖欠过。整个小区700多户业主，每月的物业费算下来也是一笔不小的收入，为什么就不能用这笔钱来返给大家呢？物业跟地产不是一家，我们是叫委托。按照李经理的说法，物业是承包出去的，并不属于地产公司管束，那业主们想用物业费来解决问题也就不可能了。你们物业跟这个地产是啥关系？也是雇佣关系。属于一个公司吗？还是不属于？对于开发商的说法，业主们也是半信半疑。不过杜女士又说了，除了物业，那小区外面的一排门面房的收入呢，是否可以用来补贴给他们呢？你们这一个月租金多少钱？三万人。你这租了几年了？一年租的。今年租的到多少到期呢？5月份。你们这一年房租多少钱呢？一年平均400块钱。这个月的光房租26000。现在租的是多少到期呢？6。通过对租户的了解，现在已经租出去的门面房大多都是在今年5月份左右到期，而且他们的房租在去年5月份就已经交过了。业主们粗略估算了一下，一共23间门面房，一年的租金也有大概50000-60000元。并不是说是我就不愿意答应你这个条件，因为商铺的租金确实是在收，已经收回来的钱，说实话我不能跟你们说是已经收回来的钱怎么付，但是接下来收回来的钱咱可以啊，没有问题。李经理解释说，只要今年门面房能租出去，租金肯定是愿意用来给大家解决问题的。但是现在门面房也不好租，有很多都在闲置，就是正在租的商户
在合约到期后还会不会继续租，他现在也不知道。你看这前几年我收回来的钱，你不管我从哪儿收回来的钱，我没有给大家违约，对不对？你能管了我以前吗？对吧？我没有给大家违约，我前三四年四五年我也都给大家还了。眼看通过门面房租金要不到钱，业主们又觉得现在小区后面新盖的那个楼盘不是也属于地产公司吗？那肯定有钱吧。本来就是两个公司，虽然说我们人永远是这个人，但是呢，公司确实是两个公司。对于业主们的质疑，李经理的答复是，新楼盘和地产公司并不是一个公司，只是地产公司的一个股东在新楼盘占有股份，现在拖欠业主们钱的是地产公司。就算这个股东愿意从新楼盘拿出钱来给业主，其他的股东愿不愿意还得再商议。关于李经理的这种解释，记者接着去售楼部了解了一下情况。这是哪个房子？隆中国际广场，就是隆中在后面。那我像这是哪个开发商？就是恒隆建设一个开发商呀，是一开发商是一家，老板都是一家的。这物业也是属于开发商的？对对，也是属于开发商的。不是开发商包出去的？不是，全部就是开发自己的物业，就是一条龙服务了嘛。对于业主们一口咬定啊，开发商有钱，但是呢就是不愿意给他们的说法，通过走访调查，目前这些呢也只是业主们单方面的猜测。不管是物业、门面房还是另一家楼盘的开发情况，都需要进一步的调查。那现在的问题就是啊，像买房返现啊，这个情况到底合不合法呢？开发商承担的违约责任到底有多少呢？关于这些问题呢，接下来让我们连线苗巧娥律师。我们要根据当事人双方商品房买卖合同的约定具体分析。根据我国商品房销售管理办法的明确规定，返本销售这种方式是明令禁止的。事已至此，开发商到底要承担怎样的违约责任呢？我们在本次事件中按照他们双方之间的合同具体分析，它是一个团购房的返利，是一个折扣的返还方式。当时双方在合同中明确约定了担保的方式，这个担保表示还是真实的，所以我认为既然有合同的约定，那么就应该履行自己的义务，按照合同的约定足额足月来进行支付。那么对于现在这种情况，开发商已然违约，按照合同的约定，业主可以要求开发商承担违约责任，兑现自己的承诺，双方协商不成，可以向人民法院提起民事诉讼。好的，苗律师。不过呀，对于节目里还有一个问题呢，肯定让大家都很疑惑，那就是如果两个公司都是同一个法人的话，是否可以这个债务转移呢？如果业主想要实现债权，应该在两个公司和业主都在场的情况下签订三方协议。事情发展到这一步，业主们想拿到钱估计啊是有点困难了。那么开发商要如何解决此事呢？对此业主们又会提出怎样的要求呢？产品等价置换，业主们能否同意？我这啥也不需，我都是需要钱。你点个地下室吧，点好一个。你说点那么多，我不愿意用。业主一对一收租金，开发商会作何答复？我能不能把套点双户的盘子走？我就是收点送上，我把套点租金我收租户。事已至此，业主又该如何维护自身的权利？就说咱们实在协商不成的话，那人家有很多渠道可以去保障咱们自身的合法权益。购房返现背后的风险，法在身边正在讲述。经了解，自从一月份返现停止后，业主们也和李经理进行了三四次沟通，每次结果都一样。业主们的诉求就是希望开发商能按合同履行，而李经理的意思是公司现在确实遇到了困难，没有钱。他现在确实经营遇到困难，他没有这部分现金，如果有这部分现金流，其实我们就没有必要在这儿谈了，那直接给大家就反的，这不存在这些问题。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民法典》第577条规定，当事人一方不履行合同义务，或者履行合同义务不符合约定的，应当承担继续履行、采取补救措施
或者赔偿损失等违约责任。现在对于这种情况，地产公司李经理说，经过公司商议，可以对现有的地下室、车位、车库以及门面房的房租来补偿业主。那对于开发商提出的补偿条件，业主们能否接受呢？我的啥也不需要，我都是需要钱。要是没这个活动，我也不买你这家了。正因为我要有这些活动，我能承受了这事，我过不了关了。对，你想点个地下室吧，点好一个。你说点那么多，我们面皮有用吗？当时你点给他上，点给他也上手，你都是借他，他有人做的。他如果没人做的话，不是还是白。对于开发商提出的用车位、地下室、门面房房租的补偿条件，业主们也是各种担忧。毕竟小区现在的地理位置不属于繁华区，人流量也不大，他们置换了门面房或者车位，一旦出售不出去，不但没给他们减轻压力，反而成了负担。大家的诉求都没有错，包括就说是说点一个地下室剩下的钱返也好，或者说是我确实是什么也不需要返也好，这个大家的诉求都没有错。关键是就是确实是有一个实际情况是什么呀，他现在确实经营遇到困难，他没有这部分现金，如果就是确实是在这方面就没有需求的话，那就下来就是再等等啊，再等等看看这个公司的这个他这个经营情况啊，只要稍微有点好转，那隔天肯定公司还是要去履行这个协议，就说是公司的这个合同给你签的，这永远是认的。虽然开发商一再承认这个协议，并答应只要公司经营好转就会兑现协议，给大家正常返钱，但是业主们还是不放心，毕竟时间太长，开发商又不能给出一个明确答复，万一几年以后不承认了，那他们又该怎么办呢？那当然就是说，如果实在解决不了，就是说咱们实在协商不成的话，那人家有很多渠道可以去保障咱们自身的合法权啊，甚至说是你们说是起诉，我说起诉也没有问题嘛，我们甚至连应诉都不应诉，为什么？明知道会输吗？经过一个多小时的协商，事情又回到了原点，双方陷入了沉默。就在此时，有个业主说话了：“我还有十万块钱。”“你还有十万块钱？”“你那车位是9万。”“我那现在1万是卖你的地上小设施，我那车有8个。”“我还得贴你车。”“那我都具体看看多少车。”“哎，对你具体算算。”“能条件。”“哎，对你条件。”“那你也不要贴的多了，是我也不能贴。”“哎，对我都是说这意思。”你。眼看有业主达成了协议，其他的业主也有点动心了。接着，业主杜女士提出想用现在已经租出去的门面房房租来抵扣他们的补贴款，但是李经理却提出了反对意见。而他给出的原因是，如果要解决，那就要统筹给大家一起解决。那么，像业主杜女士提出的这种解决办法是否合理呢？单从杜女士和开发商签订的合同而言，杜女士提出的这种要求是合理的，但现在的情况是有多个甲方，仅有一个乙方的情况下，由于门面房数量有限，保障了杜女士的利益，其他业主的利益就无法得到保障，故对于别的业主而言是不合理的。不过业主可以和租户及开发商通过协商签订三方协议，商铺的使用权和收益权归所有相关的业主，所得收益按比例分配给相关的业主。虽然杜女士的条件开发商不能答应，但是他们也说了，只要有业主愿意，小区外现在闲置的门面房业主可以随意选择，只要租出去，房租就可以给业主。经过一番面对面的协商，第二天杜女士也有了自己的决定。我现在就是事情到了这步了嘛，完了我就想，我也再想想什么别的能抵扣的办法，完了要是实在不行的话就起诉，要是能行的话，不行我就看看有没有人说是可以转卖我这手里的，我可以抵扣下来，把我的钱抵扣成地下室，有人能想要的话我转扣出去，自己少点损失吧。在记者走后，杜女士呢也给我们发来信息，说他们大部分的业主啊已经和开发商协商，同意用车位和地下室去置换，随后呢通过低价转卖，以此来减少损失。接下来他们也会就协商的事情啊重新的签订协议。同时杜女士以及其他业主也说了，通过这次买房呀，也让他们得到了一个教训，
今后再遇到类似的活动，一定要谨慎，不能因为贪图便宜就盲目乐观。好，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再见。